唉，下这么大的雨，怎么回家呀？嘿嘿，我拿怪兽当雨伞就好啦。哦，麦克斯也厉害了。唐三，你怎么回家？看我的昊天锤！用武器挡雨是不是很棒啊？厉害啊，唐三！德凯，你怎么回家？这么好的雨水，回什么家？洗澡去喽！德凯你也太抠搜了。你们两兄弟要怎么回家啊？奥夫，我们有伞，可是只有一把伞，你们也不够啊。奥夫不用担心，合二为一。嘿嘿，这样一把伞就够我们2个人用了。再见，奥夫。这也可以啊。赛罗，这么大的雨，你老爸来接你啦？我才不用老爸接呢。看好了，时光逆转。怎么样？直接把雨天变成晴天了，这样就直接可以走了。真是一个比一个厉害啊！